你冷静一点，江武尊！打死你！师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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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师傅
还很疼吧？还好。哎呀，师傅，你怎么不问青红皂白，上来就打人啊？你这丫头，发生了这么多事，你也不告诉我一下，我没拿刀捅她就算客气了。哎呀，我本来不是打算说嘛，这还没开口，你棍子就上来了。丫头，嗯，过来，你自己拿着。我问你，你跟这小子现在什么关系？就那样呗。那样是哪样啊？哎呀，师傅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他现在跟郡主有婚约，他不清不楚的让你跟他在一起，在别人眼里，你成什么人了？哎呀，刚才都解释过了，他那样做是为了调查幕后主使。我不管什么原因，他若是真的为你着想，自该先处理好这些关系，再跟你在一起嘛，而不是现在这个样子嘛。哎呀，你呀，哎，好了，潘大人，老夫方才冒失了啊，别见怪。江武佐，没什么，都是误会。啊，江武佐，以后您叫我潘越就行。你们方才说的，天师复活案是吧？嗯。哎呀，这个案子，当年确实是我经的手。不过过去这么多年了。各种细节我得好好的回想一下才能跟你说得明白。没关系，你慢慢想，不急。嗯。哎呀，不过。哎。我还答应隔壁乡邻今天交园子。哎呀。没事，我去就行。那我跟你一块去。哎，丫头，天师案我已经很多地方记不清了。丫头，你还得帮我回忆一下才好。我自己去就行。你跟你师父好久没见了，好好陪陪他。去吧。哎，好。哎。哎。啊，把门关上。啊，好。